我们又在加工这个颗粒料啊，因为萌宠园那边颗粒料又没有了。哎呀，等一下加工好了，马上新鲜的就拉过去。那边一些小动物吃的还蛮厉害的，而且有的时候周末的时候人多的时候，有些还会来买一些小饲料去喂这些小动物，所以呢消耗比较近吧，比较多，大概一个星期拉100斤过去。然后像羊那些就在那边吃草，现在基本打包完了，现在基本就加工好了，边发货边顺路就送过去了。等一下到萌宠园去看一下，现在还有什么动物，都是一些鸵鸟和香猪、孔雀，还有一些小兔子之类的小动物，鸽子。我的很难啦，要等下来这个的时间，刚买人的好来。这个还多，这一面3个公的，一个母孔雀。这就是3个母羊和一个努比亚公羊，这个羊说长100多斤。上回摔了一只，然后现在就剩下这一只鸵鸟。